我的相关的程式哦，都会放在云端白板上面。那如果你想要找的话，你可以在这上面找。我习惯用那个清单检视好了哈，清单里面的话会找到一个叫建制 Python 的开发环境与程式这个测试。那打开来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刚刚我只要有做过的动作，我把它拍照，好像这边 Spider 嘛，哦，OK，这个目录哦，低碟底下的。所以如果你回到家想要再做一样的动作的话，哦，你可以很快的就马上有个懒人包，马上可以写 Python 了。也就是说啦，以后甚至哦，如果你们公司哦，假设啊，你要安装不用了，懒人包有了，解出来就可以写了。这样的话才有办法说你要马上可以哦，就不用再安装了嘛。不然的话，你光安装有的地方甚至不让你安装的，有没有？啊，你就直接打开就好了嘛，我执行就 OK 了哈。那真的就可以拿来用了，不然的话，说真的，有很多人学了半天哦，Python 还不知道怎么拿来用。那我是希望你拿了这个东西，马上就真的可以用。然后只要上，所以啊，如果你上班有时间可以，也可以玩玩的话，那更好，对啊，上班如果也可以顺便练功的话，那可以把你的功力再提升的话，哇，那都更好了。OK 哈，那底下的话就写这一段程式，我刚刚就写这样，所以哦，你就。至少啦，如果你实在不会，你就照着打吧。啊，如果你现在打字很慢的话啦，这边还有程式，你 Ctrl C 有没有？Ctrl V 贴上总会吧。OK，好，贴哪里？开一个新的模组，把它 Ctrl V 贴上。字如果要放大，Ctrl 加，有没有？Ctrl 减，啊，放大。然后如果要 run 的话呢，就直接把它 run 一下，有没有？这边就出来了，加总结果。啊，当然你也可以把它变一下啦，比如说这边哈，你可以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随便换一个数字吧，十。这边30可不可以？好，那 print 一下，加总结果有没有？哎，加总结果，那就会是，哎，把十加上。那如果你假设你不一定要加嘛，你可以加减乘除嘛，比如说你可以乘嘛，三，哎，执行有没有？啊，这边又改成不是加总了，哎，相乘结果，好，就是多少有没有？啊，一样可以把它 run 一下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你也可以再参考我们的云端白板的第二单元，基本语法啊，与那个。这个结构控制，那你可以再切到那个底下的这个第几页呢？第三页的地方，那这边就有加减乘除，有没有？那其实加减乘除应该对同学来说应该不是太陌生的东西，比较陌生的是这三个东西，那尤其是这一个跟这个，将来一定会用到。那除可能用到的机会不大，因为除其实是除完之后的。什么取整数部分呢、啊？有没有像32除5的话，那除完之后的话，应该是多少？应该六点多吧。所以六点多，它的六点多有没有？它六就点只有留下六，所以啊，所以其实除，我觉得你不如除完之后取 int 就好了，不也结果一样？所以有的时候除，我基本上几乎没有用过了。OK 哦，应该可以理解啊，但是。百分比这个就用很多，除完之后的余数是多少？比如说32除以5的余数多少？除完之后应该30整除，剩下3啊，剩下2嘛，对哈，所以余数为2。所以哦，如果你用这个方式，哎，余2。另外的话呢，乘什么意思？乘就几次方，比如说你要二次方就是7乘2。哎，有没有？哎，就是4，所以啊，你可以练习一下加减乘除。我想请各位自行再练习这个修改。然后呢，最重要是哈、哦，把这个做一个，不要改成什么？改成百分比，有没有？百分比之后的话，那十这个的话哈、哦，我把它换一下，像刚刚是32嘛，然后除以6的话，除以6之后的余数，所以啊，你这边就可以改成什么？哎，什么？余数为哈，余数啊，这边就改个余数，有没有？那这样的话，ns 就出来执行，有没有？他跟你讲余数为2，OK 哈，然后几次方嘛，所以另外当然你也可以在几次方，比如说你可以是吧，在这个地方几次乘2。多少的几次方啊？或者你也可以再试一下那个乘的部分啊。这个第一个就是说呢，请各位啊把刚刚的程式也许做一个变化，可以根据那个我放在第二个单元里面的基本语法这边的
算术运算值第三页地方，因为后面会有蛮多地方会用到这些东西哦。OK， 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再来呢，我们如果说 我要把这个环境我们刚刚讲这个环境，所以环境应该大家都打开，应该都有了吧，以后的话呢，只要解压缩打开就 OK 了。但是呢，会有同学遇到几个问题会问说，老师，第一个我觉得这个环境是蛮方便，但是以前习惯写 VBA 的时候VBA 的背景都是白色的，但这个现在的背景都是黑的，我不知道各位会不会不习惯那么就有同学说，老师，你那个黑的可不可以变白的？有没有？就像 VBA 一样VBA 背景是白的，那这边是黑的。如果你要变更它的背景的话，其实很简单。以后如果你要变更这个 Spider 相关环境的话，请你找到它上方有一个这个叫做有没有板锁的东西啦。那这个板锁的图示意思就是设定啦。所以你要设定什么的话，你就找到板锁，按下去就可以了。第一个，第二个话它跳出来相关设定。那如果你想要把那个背景把它改成什么，改成那个 白底的话，其实你可以找到那个什么，应该是第二个吧，什么 appearance 这个这个 appearance 这个里面的话呢，它预设是 spider 有没有？它这边有一个叫什么什么 theming 嘛 ，highlight theming 这个是它的背景主题。那预设它是用这个啦，叫什么 spider duck 的话是深色的。所以如果你假设不习惯用这个颜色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点一下它，把它改成 spider duck 的上面这个，就 spider， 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它马上变成白底的。那刚刚 duck 是什么？黑底，有没有？所以如果当然，如果你已经习惯黑底，这个就可以跳过，没关系然后把它改成白底，我自己比较习惯用白底了。每个人习惯不同你可以再去变个按 OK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它就会帮你把它改的，就会比较接近什么？要不要 restart？ Yes， 好。然后说要不要存？这个先要不要存档Yes， 好了。那特别注意如果你要存档的话，我是建议你可以把它存到那个低碟底下然后先新增一个目录好了，新增一个目录资料夹然后这个也许是什么，也许我们就把它改成叫 Python 2020好了。 OK， 那以后程式的话就放这这个叫 test 好了，也许我们就打一个名称叫 test， 按存档。 OK， 然后这个要不要存？这个我刚刚是这一个这样弄好了。好，那就重开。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第一个我刚刚是黑底的这个样式的话，那它一打开之后呢就会发现已经变白底了。不过它还会显示说要不要更新 4.2， 因为刚好 3.8， 我妈 OK 让它更新好了。那另外第二个的话就有同学说，老师现在可以白底了，但问题我可不可以把这些上面的讯息我不太习惯用英文版呢？那之前的话在那个 VBA 里面呢都是中文的，这边到底这边有没有可能可以把它的那个环境变成中文显示，这样看起来会比较亲切一点。OK， 因为毕竟是母语嘛，用英文其实也是还 OK， 但只是毕竟你还是要查一下如果你要把它改成中文环境的话，有个方法，齿轮的地方有没有一样那个扳手了扳手，然后记得找到这个 advanced 的 setting，advanced 的 setting 这边其实你就一下点这边，刚刚是点这个有没有？然后点这一个了，这个是它的布局现在的话是这一个，直接就点 advanced settings。然后你可以看到里面就有个 language， 有没有？ language 预设是 English， 那我们点下来看一下有没有中文，有中文，但是只有简体，它没有繁体，所以目前的话你可以选择，如果你不喜欢用简体的话没关系，你就切成英文就好了。那如果你反正没差，你就用简体的好了，我们用简体好了，按 OK， 然后一样它会怎么样？问你要不要 restart， 要 yes， OK， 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重新就再开起来了。
OK， 那再看一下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环境哈、那就已经是那个什么中文环境，但是就简体啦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至少看起来会比较熟悉的话，那你就切这个。但如果不是啦，反正你用英文用习惯也 OK 哈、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个 Spider 环境呢是可以再变更的。他说什么，请使用模块更新或是去不确定的话，他说要启动。先不要啊 ，OK 啊，我印象中这个好像会自动更新，它现在没有更新，好，没关系，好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就主要两个，一个是外观，所以你会发现连这个也改了，刚刚是改这个，本来是 spider duck， 把它改成那个 spider， 好，第一个，第二的话就是那个通用啊 general 高级设定改成 English，OK，、好，那其他的话大概是这样，另外的话呢，如果你要开启刚刚的档案就开启旧档，我刚刚好像是放在。我是建议将来存档固定就放在 D 碟或者你的随身碟里面。我刚刚是放这个 Python 的2020这个，好，这边有个 test， 我刚刚程式就在这里。OK 哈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来画面再还给各位哈。那我们也先下课休息一下啊，待会再来看那个就是后面的那个基本语法跟那个逻辑的部分哦。